Do you know Yong Long Ping, my teacher? I know who now. Yong Long Ping is my teacher. Helped us start this rice farming in 2019. 眼前自称老师是袁隆平的农场主，名叫穆萨达伯，来自非洲冈比亚。在谷场晒谷子时，穆萨偶然认识了来自中国湖南的记者曾冠霖，并迫不及待地分享了自己种的稻谷。他表示，能种出这么好的稻谷，多亏了中国专家的帮助。因父亲去世，穆萨2019年从美国回到家乡接手父亲的农场。第一年碰上洪涝灾害，亏损严重。他正要放弃时，一批中国农业专家来到非洲，不仅提供优良稻种，传授他护苗防涝等知识，还引进机械化生产，为农场带来可观收入。如今穆萨的农场发展成当地最大也是首个全机械化农场，水稻种植面积达2000公顷，为周边2800多家农户提供农机服务。分别时，穆萨托这位新朋友将非洲杂交大米带回湖南，致敬杂交水稻之父袁隆平。接受托付后，曾冠霖转机4个国家，历经36个小时，将大米带到长沙，转赠给隆平水稻博物馆。他说他希望能够把更多的一些中国的这些高科技技术，包括是播种啊、收割啊这些，带到冈比亚，然后让冈比亚能够成为在非洲国家里面是做的比较好的一个全机械化生产的一个国家，助力更多的西非人民能够吃上杂交水稻。非洲农民与中国杂交水稻的相遇并非偶然。多年来，湖南省农科院与湖南企业隆平高科、袁氏种业等派出了一批批工作人员，积极在非洲开展杂交水稻试验示范及本土化生产。杂交水稻呢，在非洲大部分的国家都体现了它的这个耐烟、抗旱，然后呢抗倒伏、抗病虫害、高产这么一个优势。在马达加斯加，我们已经累计推广了7.5万公顷。中国专家种出来最高产量呢是11.86吨每公顷，当地农民种植出来的最高产量呢是超过了12吨每公顷。目前的话呢，已经与超过了3家马达加斯加的本土企业进行合作经营，然后呢也采用了公司加农户的这么一个合作模式，积极的去调动农民种植杂交水稻的这么一个信心和积极性。授人以鱼不如授人以渔。作为中国商务部授予的第一个中国杂交水稻技术员外培训基地，隆平高科的员外工作始于1995年，目前已为53个非洲国家培训超过7000名农业官员和技术人才。地处长沙马坡岭的湖南杂交水稻研究中心更是在2014年挂牌联合国粮农组织研究培训参考中心。是商务部每年都有一些培训的项目，邀请亚非拉美发展中国家来参加杂交水稻综合技术的培训啊，杂交玉米啊、蔬菜啊、农业机械啊、树木啊这等等，这个不同培训主题来长沙进行学习。在2019年，我们最多26个不同培训主题，也每个国家都有啊。同时我们也有走出去的培训，那么我们相对这个国家就点对点的受众人群更大，它一个班30个、40个甚至50个。如今已有20多个非洲国家种植杂交水稻，超过非洲国家的1/3。为纪念中国专家和杂交水稻的贡献，马达加斯加在面值最大的20000阿里亚里纸币上印上了中国杂交水稻图案。